都过了三天，但是这个预言者还是没出现。希望相信他不会是个错误的决定。大酋长，士族都照着你的命令集结了，但他们要花点时间才能够到我们这边。那我们要马上把营地准备好，要让我的战士在到达的时候有足够的食物和合适的住处。是的，大酋长。战士，有葛罗马许地狱吼的消息吗？他和战歌士族应该要到了才对。大酋长，没有，已经有段时间没有地狱吼的消息了。真该死，葛罗马许，你这家伙到底在哪里？我们需要更多。画面上方的闪烁按钮代表你的任务日志已经更新了。点击任务按钮可以查看详细目标。一旦苦工接到采收黄金的命令后，它会自动在金矿与最近的议事厅之间往返。这边有更多苦工，为了加快收集黄金的速度，你目前拥有的黄金数量会显示在画面的右上角。当苦工把黄金带回议事厅后，你的黄金存量就会提高。训练单位要花时间，选取议事厅后，可以在画面正下方查看训练进度。快点进行吧。准备上工。有事吗？为了支援更多人口，你必须建造更多兽人血屋。血屋能提供食物，可以让你训练更多部队。选取一名苦工来建造血屋。准备上工。怎么了？现在点击指令区里的建造建筑物按钮。工作，训练更多苦工，并指派他们去砍伐森林，就能提高收集木材的速度。准备上工。指令区里现在多了一些按钮，点击建造兽人血屋按钮来建造兽人血屋。现在把滑鼠移到你要建造的位置，找到适合的位置后，点击左键就可以开始建造。工作完成，准备上工。要干活了吗？怎么了？这个我会。你的兵营已经完工了，现在可以开始训练蛮兵来壮大你的军队。首先选取兵营来训练蛮兵。没问题。准备上工。现在点击指令区里的训练蛮兵按钮。工作，工作。军备锯木厂提供各种项目的升级。准备上工。研发后强化部队的能力。选取之后看看有哪些项目可以升级。继续生产蛮兵，直到符合任务需求为止。所有可升级的项目都会出现在军备锯木厂的指令区里，左键点击你想。做完成。有事吗？这个我会。你的血屋已经完。我的生命献给我们，需要更多黄金。这个我会。我们需要更多黄金。我们需要更多黄金。我很乐意，主人。生命献给部落。
研发完成。我的生命更多黄金。工作完成。干嘛？洛克瑞格努格。要干活了吗？我的生命献给部落。怎么了？这个我会。完成。你们兽人违反了联盟拘留法案，我们抓住了你们其中一个首领，如果你们现在投降，就饶你们一命。大酋长，他们说已经抓走了某个首领，难道是葛罗马许？希望不是，但如果他们真的抓走了地狱侯，我会让他们后悔的。洛克陶干，来吧，我的战士，把人类赶回去。我们的城镇受到攻击。我是大酋长。我们需要更多黄金。灵魂蠢蠢欲动。工作完成。好的。好的。好的。我是大酋长。Look, Regal, 这些讨厌的人类已经被消灭了。让索尔和其他部队移动到桥的另一边，然后找出葛罗马许。不是吗？你刚刚为建筑物设定了集结点，每当一个单位完成训练之后，它会自动前往这个集结点待命。选取一个可以生产单位的建筑物，右键点击想要设置集结点的地面，这样就设定好了。灵魂蠢蠢欲动。我的生命献给部落。要干活了吗？啊 ？Look, Regal, No God。干嘛 ？Double。Zag Zag。灵魂蠢蠢欲动。double。为了荣耀。好的。double。好的。快点进行吧。有事吗？我是大酋长。工作完成。Look, Regal, No Guard。哈 ？Double。快点进行吧。Double。好的。我的生
给部落。为了荣耀。大伯。为了部落。你的军队已经茁壮到一定的规模，现在需要你的部分收入才能维持它的运作。这种维护的费用就称之为维持费用。好的。当你同时控制数个施法者时，常需要快速在他们之间切换，以释放独特的法术。使用子群组界面，你就能快速切换，不需要个别选取单位。目前选择的单位会出现在画面的正下方，以小型头像呈现。其中一个单位的头像会标示为黄色，这表示它是目前被选取的子群组。你可以按下 Tab 键切换不同的子群组，或以左键点击一个没有发光的头像，就能启动该子群组，并在指令区里显示对应的法术。大酋长，我们找到葛罗马雪被囚禁的地方了，但那里有强化过的守卫塔。那就摧毁他们，一定要把地狱口救出来。我是大酋长。进行了。Look, regard, no guard， 指引我。我是大酋长。主人。大伯。怎么了？阿雪，你还好吗？别担心，小兄弟，幸好我只是自尊心受了点伤而已。很好，因为我们现在就要出发，永远离开人类的领土。终于呀，跟我来，我有个点子。我们可以用那些人类的船舰来渡海。太好了。但是我们得等其他的部落成员。大酋长，部落集结完毕，我们等你的命令。出发吧，年轻的索尔，往西方启航，前往卡林多。你会在那里找到你的命运，也只有在那里，你的人民才能获得救赎。